现在示范二合一 CO2 止逆计泡器的组装方式。打开计泡器上盖，加水三分之二满，锁紧计泡器上盖，将 CO2 的进气管接于箭头所指处之进气方向。箭头所指处的出气孔接气管，将计泡器固定于鱼缸旁。出气管接至鱼缸内。以上是二合一 CO2 止逆计泡器的组装方式。